面对蓝白合到现在还是没有一个结论呢，传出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他已经下了最后通牒，他说呢周五也就是明天就是最后的期限了，那过了之后就什么都不用再谈了。对此呢，侯友宜今天受访的时候就表示，火车过站就不等人，时间也不等人，所以大家呢要快速去面对这个问题，来符合人民的期待。火车过站就无等了，时间也无等了，所以大家要快速的去面对这个问题，来符合人民的期待。市长，之前那个有媒体爆料说，见密会的时候，柯文哲有明确点名要柯志恩或韩国瑜当他的副手，那您怎么看有这个事情？这个问题恐怕就要请教柯文哲主席了，我不方便太柯文哲主席回答这个问题。好，来看看另外一位总统参选人怎么说。郭台铭呢，今天早上在台北葫芦寺致辞的时候，他就说妈祖娘娘可以保佑和平，但是没有办法保佑经济啊，因此台湾阿明要替2300万人民服务。他还意有所指的说自己只有目标没有目的，自己也不是要来做官的，他的心中只有两岸和平、经济繁荣和政治和平。现在以阿以巴战争已经开始打到防空地下作战，我在金门当兵，就在挖航母。今年这个战争离我越来越近，怎么样祈求妈祖来保证观世音菩萨保证两岸的和平，保证战争离我们远去？怎么样把经济繁荣，这样子我们年轻人不再低薪，产业结构升级，我们年轻人才可以买得起房子。任何政府的补贴预算哪里？没有把饼做大，没有科技转型升级，台湾的一切都是空谈。我是希望今天大家聚集一堂，我们有机会探讨这些问题。这些问题，今天呢，我们啊要问我们的妈祖娘娘，她可以保佑我们的和平。那经济要自己来，妈祖不能保佑你的经济。今天呢，阿明，大阿明，那个报告，我希望为了台湾2300万人服务，我的目标，我的目标，我无目的。我不是要出来做官，我目标三两岸和平，经济繁荣，大家各发达，大家有期待，要建外千里。哇，共产党做一个，谢谢大家，多谢。就是有关呢，蓝白合现在是僵局的状态嘛。那很多外界呢都开始在讨论说，那这样说来呢，绿营的这个参选人，也就是赖清德，他难道就是稳坐了吗？就是不用去担心后面选情的问题了吗？不过台湾民意基金会董事长呢游盈龙，他一日就表示，他说虽然呢蓝白合宣告破局，但是不代表绿营可以高枕无忧哦，因为赖清德近两个月的支持度是有大幅的下滑，而且呢同时还出现了相关的重大现象，至少有6个，而这对于赖清德的选情是重大的威胁。游盈龙透露，赖清德近两个月的支持度大幅下滑，而且并不是单一事件，同时出现的相关重大现象至少有6个。首先，蔡英文总统的声望降到36.5%，创下了第二任期最低纪录。而第二就是陈建仁内阁的不满意度达到44%，创下陈建仁内阁成立以来的最高纪录。第三，民进党支持度持续下跌到27.1%。第四，有59%的选民都不支持民进党继续完全执政。第五，54%的选民不乐见民进党赢得总统大选。第六，52%的选民赞成蓝白合共推一组总统、副总统候选人击败民进党的赖清德。游盈龙表示，这6个重要的指标彼此有高度的相关性，对赖清德的选情构成严重的威胁。再加上最近赵天麟、郑文灿的桃色风波，重创民进党的形象，雪上加霜。如果不是蓝白合破局，赖清德阵营早就挫雷弹了。赖清德真的错了一弹吗？我们带大家来看到他最新提出的副手人选。赖清德呢，最近接受专访的时候，他就透露说自己对于副手的人选的确是有诸多的考量。而对于主持人就追问说，那驻美代表萧美琴是否是你优先名单的优先之上呢？赖清德是首度正面回应说，你可以这样讲。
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近日接受网络节目《大云食堂》专访，就在访谈中透露说，自己对于副手的人选的确有诸多的考量，而社会各界推荐的人选大概有六个人左右。主持人李四端就追问了：“那驻美代表萧美琴是否是你的优先名单当中的优先之上呢？”赖清德正面回应的说：“你可以这样讲。”而赖清德也提到，现在的确有很多人选的考量，社会讨论最多的是萧美琴、青平台基金会董事长郑丽君，还有科技界、文化界人士等，大概六个人左右，其中女性多数，男性少数。而对此，民进党立委郭国文就指出，关于赖清德对外所说的副手人选有六位，萧美琴优先的说法，他个人认为要考虑的是社会认同度最高的人选，不论是科技界、文化界，也不论性别，而萧美琴所获得的社会认同度相当的高，这可能是一个主要的原因。接下来呢，带大家来关心立委的选情。民进党立委赵天麟因为外遇退选，那高雄市议员黄杰就被征召接棒参选之后，选情也是备受关注的。那么黄杰呢，他之前就有遭到外界批评是落跑议员，却意外点燃了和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同时也是立委参选人徐巧芯的战火。那针对徐巧芯，他贴出了一个白眼照来回呛黄杰，说他被骂是因为双标。那么黄杰呢，今天出席活动的时候也再度做出反击了。那对于徐巧芯批评我是双标，我必须要说，难道徐巧芯现在承认自己是低标吗？因为如果说现职的议员要进一步的参选立法委员，就是绕跑的话，那其实包括游淑慧、徐巧芯、王宏威这些人，其实大家去看看，所有人都是这样。那他们如果觉得自己承认自己是低标的话，那我们再来讨论。民进党多位高雄市议员今天跨区与黄杰合体拜票。黄杰表示呢，之前看到了徐巧芯贴出白眼照，他在今天再度反击，说先承认自己是低标，再来讨论，并表示征召之后有接到赖副总统的致电，提到征召的意义在于他是民进党年轻世代的代表，并提到赖副总统对他有很深的期许，自己肩负重任，必定会更努力。而上下班与通学的民众看到黄杰一行人也纷纷比赞加油，场面十分温馨热闹。而民进党中执会在昨天通过了改提名市议员黄杰来跨区参选高雄市第六选区的立委。党主席赖清德就指出，他说黄杰呢年轻有为，而且怀抱理想，也符合民主大联盟的原则，希望全党能够团结一致，让高雄八席立委顺利能够高票当选。那完全符合民进党民主大联盟的精神，所以我们今天征召黄杰啊来参选立法委员，是一个非常适当的人才。那我们也请我们全党能够同志能够团结一致，特别是在高雄，大家一定要互相支援啊，务必呢八席都能够顺利高票当选。那我也要期勉黄杰哈身负重任，这场选战不好打，起步比较晚，那一定要加倍努力。那我也祝福他能够顺利高票当选。